咳嗽是人体一种自我保护的反射动作，因为咳嗽可以帮助我们把呼吸道的分泌物以及外界入侵的液体排出体外，这样能够起到清理和保护呼吸管道的作用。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很多最常见的包括感冒、喉咙发炎、支气管炎、肺结核、肺炎，喝水或吃东西时呛到也会咳嗽。其实咳嗽的发生不只是气管和肺部的问题，比如鼻子、心脏、脾胃的问题也能导致咳嗽。以中医的理论而言呢，咳嗽的病因可以分为外感和内伤两大类。外感咳嗽的原因为六淫外邪侵袭肺系。六淫外邪也就是指风寒暑湿燥火，就是气候的改变能够导致肺部的功能失常。而内感咳嗽的原因呢，就是脏腑功能失调啦。产生脏腑功能失调就产生病邪，比如脾胃虚弱导致痰邪，而痰呢则导致肺部的升降失司而咳嗽。总的来说，无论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都可以导致肺部的宣降失常、功能失常、肺气上逆而引起咳嗽。平时应该多锻炼身体，增强体质，提高抗病的能力。如果有吸烟的朋友呢，就建议应该戒烟，尽量改善居住和工作环境的卫生。若去人多的地方呢，就建议戴上口罩。平时应该注意气候的变化，以预防感冒。饮食呢，就要以清淡为主，过度的饮食比较油腻、辛辣、燥热的食物，比如辣椒啦、胡椒酒羊肉这些刺激性的食物和油炸的食物、烧烤食物，对身体健康其实有百害而无一利。除此呢，冰饮料和比较寒凉的食物也要尽量避免过量。太甜的食物其实也不适合多吃，因为太甜的食物容易生痰。如果有痰、色黄、喉咙肿痛，就不可以进补，比如药材汤之类的补品，也不可以食用辛辣、油炸、咖啡、酒、荔枝、龙眼、榴莲等热性的食物。如果有痰但比较稀，颜色是白色的，咽喉痒，则白萝卜、瓜类的蔬菜水果、杨桃、梨子、枇杷等凉性的食物及冰品则不宜食用，可以吃较平和的水果，比如苹果。但一般来说，有痰不管是黄还是白，在临床上我是建议病人都暂停水果的啦。若喉咙比较干燥，痰也比较少，不容易咳出来，则应多喝温水，而且喝温水时建议慢慢吞下。这样的喝水方法能起到润喉化痰的作用，而且不会造成肚子胀、尿频等症状。若鼻子比较敏感，除了避免刺激性食物以外，应该注意鼻子的保暖，并加强鼻子穴道的按摩。若心脏引起的咳嗽，应遵从医师的指导，按时服药，以多休息，亦避免过度的运动。天气变化大时，应该避免出门，以防止病情恶化。总的来说，不要忽略咳嗽的症状，若有不明咳嗽的原因时，应及时就医，详细检查，找出病因，切勿乱吃药，以免发生意外。咳嗽的食疗方法给大家建议两个，一个是梨汁，一个是蜂蜜。梨汁的话是适合但凡咳嗽7天以上，可以用雪梨一个，将雪梨的顶端切开变成一个盖形，之后呢挖去核心成一个钟的样子，把川贝粉5克放入掏空的梨中，加点蜂蜜或冰糖，然后将切下来的盖重新盖上，隔水炖约60到90分钟，梨和汁皆可食用。那蜂蜜的话就是有清热润燥的作用，对于气管炎引起的咳嗽，能使喉咙干燥作痒的情况改善，而且能使气管部分的痰顺利的吐出来。有这种咳嗽的人，日常可以用蜂蜜水作为茶饮，饮后呢，不但能使咳嗽减少，且能够使到剧烈咳嗽而导致的喉咙黏膜损伤的症状有预防的效果。